心脏病是国人第二号杀手，平均每26分钟就有一人死于心脏病。而最主要原因是因为没有规律的运动，再加上了饮食不正确引起的高血压、高血糖与高血脂。值得注意的是，如果是肥胖、吸烟、经常过量的饮酒，其实这都是心血管疾病危险因子。而天气炎热高温也会对人体造成一定程度的危害。当气温一升高，会导致人体内的血管扩张，增加心脏负荷。传统认为，冬季这样冷的天气比较容易心肌梗塞，但夏天的心肌梗塞其实也不少，尤其是天气转换的时候比较容易发生。对于有心血管疾病的患者而言，治疗是不分寒暑的，一定要确实注意个人的健康，按时服药，补充水分。就是因为夏天气温高，民众经常容易流汗，水喝太少，有可能会造成体内血液的凝滞，导致血栓。在临床上来讲，其实心脏病对心脏科医生而言有两个好发的季节，一个季节是冬天或者是秋冬交界之际，那另外一个其实是夏天。那尤其是现在大家出门的时候常常都是戴着口罩出门，由于警戒以及疫情的关系，所以出门的时候不太敢喝水。如果我们在冷气房内内外温差过大的时候，我们血管上面的这个血斑块会变得比较不稳定，这时候斑块破裂就会导致于心肌梗塞、血管栓塞，甚至于我后面的心律不整的发生。体表的血管扩张的话呢，相对水分的散失就会快，所以我们的心跳呢自然就会增加。对，那所以这些呢都有可能呢会造成一个恶性循环。医师建议预防心血管疾病，落实在日常生活中，健康饮食，多喝水，维持良好运动习惯。除了要控制三高，遵从医师指示处方，降低疾病发生率。好，提醒大家哦，如果呢天气变热之后水喝不够，血液变浓稠，是会引发心脏危机的哈。不过听说以前欧洲皇室呢是有一个皇族病，那就是血友病，而且源头听说是有这个欧洲祖母之称的维多利亚女王吗？皮老师，这个维多利亚女王很有意思哦，她在整个19世纪哈都是就呼风唤雨的人物，但是呢她比较广为人知的就是她跟她的表哥结婚，生了9个小孩，那这9个小孩呢分别又到欧洲去哦，通过嫁娶到欧洲各国去，成为各国的重要的人物，然后再生下一代。对，可是呢其实是维多利亚女王她有血友病，她就有这个基因。结果呢后来就导致了很多欧洲皇室的危机。那其中有一个最有名的例子就是那个阿历克星，阿历克星公主后来是嫁给这个德国的末代沙皇尼古拉二世。那跟尼古拉二世在一起后，她小孩生出来以后就是身上常常会莫名的出血。的出血，那出血以后呢，这个里面就有一个，当时的巫医啦，后来被人家说是妖僧，就是拉斯普钦，这位人他会用一些催眠术或者是祷告的方式，让他的血友病舒缓。那他们皇室就非常相信这个拉斯普钦，可这个拉斯普钦是一个很荒淫的人，就是乱七八糟，把那个皇室弄得乱七八糟，让皇室人都不信任他。那后来拉斯普钦就是被暗杀掉，那暗杀了以后，他皇室也后来到最后也有危机嘛，就整个这个俄罗斯后来因为革命就整个被颠覆，所以这个就后来就知道说，这些故事的后面其实就是维多利亚女王他们那一个系统有血友病。如果说把它溯源的话，其实是跟这个皇族病有关哈。但是古时候经常被误解说是有精神病的，则是贫血症吗？但是时至今日，好像据说贫血症跟精神障碍真的有关系，对不对？所以我觉得应该用一个另外一个角度去解释。好，因为精神病它的就是不清楚嘛。那其实贫血的人啊，他代氧量是不足的，因为红血球是带我们的代氧量不足的，没错。所以贫血的人就很容易怎样，疲累、疲劳。如果再加上一点生活的压力的话，是不是就很容易崩溃？了解，应该是用这种观念来去解
不然的话对把贫血症贴上一个 mark，说他是有精神障碍的话，其实是不对的。没错没错。好，今天非常谢谢两位老师哈，给我们带来非常正确的一个观念，同时也告诉我们很多以前中西方这个医疗史上面一些现在看起来觉得是荒诞不经，或者是觉得是匪夷所思，但是在当时真实发生过的这些医疗史的故事。同时也谢谢您加入 T 观点，我是张开文，我们下次同一时间再见了。